不对，国中作弊，然后呢，这个被那个什么记零分，然后记一个大过，然后呢，他妈妈呢，就是我们公司的机构的副总，他很纳闷，他也过去追问为什么知道吗？因为他考零分，一个考零分他都不会介意的人，为什么会作弊？各位，你知道为什么会作弊？来，考试没有做过弊的举手。看我问话有没有？来，就只有一个、啊。真的假的？考试从来哦，我讲到现在没有做过弊的，请举手。只有一位，是不是？我们给他热烈掌声。然后顺便讲一下，这种人是比较没有求知欲的，没有想要上进心的。我想会作弊啊，最起码还有点羞耻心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道理？为什么你会作弊？就希望考得好嘛，对不对？他平时烧的香不够多，平时念的书不够多，背的都不够多，对不对？他只好干嘛？要想好，我还有3点，就我假设了，我们换一个假设，不管你考多少分，都可以及格。我们的及格分数定几分？60分，对不对？假设我们及格分数把它定1分，你会作弊？还有啊，不管几分，我都会作弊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是不断的求知欲，不断想要考热烈掌声一下。对，代表各位同学都很诚实，对不对？都有人会举手。对啊，作弊，你认为作弊？作弊是举手。只有少数几位，举高一点好不好？你认为作弊是不好的行为？以前啊都没有人在拜南无观世音菩萨，结果呢，南无观世音菩萨只好下凡扮演男性，扮演女性，然后就告诉他，知道吗？有一天，那个女的，你求他好，他会给你印证，他要开始讲好多人，知道吗？你去求他好，要做印证。所以，南无观世音菩萨到处去上多少堂，说你要来求那个菩萨庙啊，南无观世音菩萨庙啊，你去求他，你就会得到印证，然后一直求，果然就有人拜，还有人拜。刚开始信徒很少啊，所以信徒很少的时候只好干嘛？会帮忙他，就没想到呢，1传10，10传百之后呢，就好多了，越来越多，多到什么程度？你知道吗？多到这个南无观世音菩萨一天没有办法照顾那么多人，那怎么办？只要有一次，南无观世音菩萨就在拜自己，然后旁边的一堆信徒就看到说：“哎，这个人怎么跟上面那一尊神很像？”他就说：“哎，你是不是观世音菩萨？”他说：“对呀、啊，我是观世音菩萨。”他很大声哦，他不介意哦，我很大声哦，说我就是观世音菩萨。他说：“啊，你怎么在拜自己？”他说：“啊，这个年代啊，求人啊不如求己。”什么意思？所以，我听到有方老师说啊，这个有人呢，这个差一点，这个欧趴哦，差一点，这个被当，他结果没有过，结果没有过之后呢，就去求老师商量，对吗？说老师，我就差一点点可以考过嘛？啊，老师，我就差一点点，你看我才50几分，啊，有没有50几分？啊，你们才大一而已嘛，没有这个困难。结果呢，老师呢就翻开点名簿啊，去听啊，跟你们很重要的哈，你考50几分没有关系啊，因为60分才 pass。翻开点名簿，天哪，都没有你的名字。所以呢，这个大学生呢都不学好，一来就学什么翘课，对不对？翻开点名簿都没有你，你考不好就算了，而且干嘛？又不来上课，对不对？迟到就算了，根本就不来，对不对？早退，有没有道理？所以这很难，因为什么？所以代表哪一些人？我记得我在念书的时候，只要我这一科功课不好，我都很自动自发，会跟老师要打好关系。为什么打好关系？
所以打好到什么程度呢？好到这个根本呢都考不好，老师还是给我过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因为我其他同学知道了，我们有一个同学知道说，这个郑某某他明明就考不好，为什么老师这个你给他过？啊，为什么我才考50几分，再考30、40分都给他过？啊，为什么我这种考50几分的老师你怎么没有跟我过？你这样对吗？老师你到底会不会这样公平吗？这样他一定是他老师怎么回答？老师就说了，你这种态度我要给你过吗？有没有道理？我再讲，在场有几个女性，好，我讲一下。奥巴马现在是干什么？你们知道？奥巴马总统，美国总统对不对？大家都知道，中国学生都有个特色，知道来的都懒得回答，有道理。好，结果他的老婆是谁？老婆是谁？其他人。给他那么勇气，给他错误的掌声，好不好？来。他怎么会有想法？你是故意的，是不是？你是故意的。你嘛，对不对？还盖个被子，对不对？拎起行李箱。哦，是他。哪一个讲其他人？好，这个奥巴马的老婆是谁？米歇尔。结果有一次呢，米歇尔跟奥巴马去一家餐厅吃饭，然后呢讲一下说，米歇尔，奥巴马这边看，米歇尔，女孩子要注意听啊，好，在场好像有几个女孩子嘛，米歇尔，我记得你大学时他好像有跟我说过呢，你的男朋友好像是开餐厅的，是不是跟我们这家吃的餐厅的老板？对啊，就这家餐厅的老板。哦，那你差一点当这家餐厅的老板娘呢？这个米歇尔就告诉他，错，如果我嫁给他，他就是当今的总统。有没有这么有自信？你听得懂我意思吗？听得懂吗？你差一点呢！这个奥巴马为了展示他的大男人，对不对？你差一点变成这一家餐厅的老板娘呢？他有没有那种？高夹在你给我你背他这美国总统第一夫人有没有？有没有类似有那种感觉？结果他说米歇尔回他一句话，因为你好像有一点点贬低我的感觉。当然不需要讲到那么大，对不对？你差一点呢，差一点当这家餐厅的这个老板娘呢？是这家餐厅的老板，差一点当美国。自信这么多，你有这种自信吗？好，就你了。是有问题，是我现在要不要给他麦克风？我有失恋我的未来，因为我现在的兴趣跟我现在学的东西是不同的，但是我不知道要往哪边发展。因为我想，我以后想做的事情是比较，就是属于玩，就是例如说就是带团啊，跟人家旅游。就是我现在学的是我资讯工程，是学习社的也是那个程式语言。对，就是我不知道该放弃哪边去做。很多同学是不是都有这个困扰？念的科系跟自己的兴趣不同，他的兴趣是带团。我讲一个故事好了。这次我礼拜六还从荷兰回来，我们去荷兰、比利时跟法国。然后我的导游是这样，我导游是个女生，她以前在报社工作，然后做了30几年，不对，做到30几岁了。然后她就觉得她都为别人而活，她就跟她老公讲说，她想要为自己而活这样。所以她想要从事旅游，就开始去干嘛？30几岁哦，才在念有关于旅游带团的课系。结果几岁了，还在干嘛？还在转换跑道，他去念那一个科系。果真也让他顺利的毕业了，也让他开始从事什么那个带团。所以我认为他讲的很专业啊。但是我旅游当中他是最尽责、最专业的。然后到哪里在坐车的时候都不断的介绍啊，这是哪里啊，这是哪里，这是哪里这样。所以你听得懂我来是吗？
假设有2个层面你要记住了，这非常重要的关键，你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有麦克风。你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如果你只是因为一时觉得现在念书遇到了瓶颈、遇到了障碍，你是想要逃避，那我建议你要把这个关卡跳过。那如果假设你是真正的下定决心，真正的，其实照道理你要找到兴趣，应该是在国小、国中、高中应该要找到。可是台湾的教育没有机会让各位找到自己的性向，听得懂吗？台湾的教育是没有这样的现象的，所以通常在大学，如果你说大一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能够在大2就能够真正的找到自己，我要恭喜你，真的。那我建议你，你可以我们学校有这样的科系吗？有，对不对？我建议你去旁听看看啊。你会说啊，可是我现在的课跟那个课有冲堂啊，那你不会翘课吗？老师不要这样跳哦。我是刚好教到黄老师的课哦，除了黄老师以外啊，好不好？哦，其他老师可以，好不好？我再讲一遍。假设你是要找到自己的兴趣，去听了这一堂课而翘了这一堂课，我鼓励你，而不是最糟糕的就是睡过头，最糟糕的就是什么呀？故意睡过头，甚至不来上课，去把妹、去打工、去干嘛干嘛，这是不对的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要对得起自己啊。所以我再讲一遍，如果你在大学这4年最重要，其实我很多东西都没有讲，因为各位第一次来认识我，所以我讲一些话题会比较轻松。不然的话，其实我们还有很深的问题。你知道大学生活这4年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吗？就是找到自己。我再讲一遍，最重要的关键点就是找到自己。如果你真正找到自己，你会觉得很开心的。所以你要自己问自己，是不是真的你想要的？你要问自己，如果真的你想要的，我就告诉你，你就去听。甚至听完课之后还可以干嘛？转系了，我是建议的，否则啊，不要念，几乎是不是每一个人在念书的时候都是这样？每一个人在念书的时候，都是因为分数到这里了，你就到这里了，然后分数到什么科系了，你就填什么科系，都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大部分很少是真正的朝自己的性向在填。我这样讲没错，就是啊，我的分数就到这里啊，对不对？我的分数就到这里啊，我当然是怎样？我就当然念这所学校啊。不管是不是科系，然后呢，我明明是比较喜欢土木的，可是我的分数就到电机啊。如果我填土木的话，同学说啊，那就怎么会笑我啊？对不对？这种我表达什么，很多都是这样，都是为了你的分数到哪里，所以填到哪里，根本不是性向。然后到大学有没有？到大学再开始找什么？找你的性向，其实都有点晚。那是在国小、国中、高中这3个时期，我们没有做好。台湾教育本来就这样，一直念书，可以什么书啊？找自己最重要，人生最重要的事情，找到自己要干嘛最重要。第1点，第2点，找到你的另一半最重要，找到能够跟你走一辈子的另一半太重要了。这个怎么可能几年就可以摸索出来呢？对不对？一定是经过不断的比较，不断的了解，对不对？千万不要误会，好不好？再讲一遍，在场已经有交男女朋友，请举手。已经有男女朋友了。前期我跟各位讲一个事情啊，绝对不是怎样，绝对不是这个交往就是决定你一辈子，不要这样啊！男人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众多人当中比较之后挑一个最好的比较好，还是找到一个那个就是你的老婆？你觉得哪一个比较好？好吧？哪一个比较好？来讲一遍。是挑一个好的、美的，就跟他在一起一辈子，还是经过比较完之后才自己觉得哪一个比较好？有些美的不好用呢，那个只有脸蛋美，那个不好用呢，对不对？老是跟你唱反调，老是不支持你，老是不认同你，那个干嘛？有没有道理？找一个认同你的，我找一个例子，找一个林志玲，如果林志玲都不认同你，不支持你，什么都不要，结果呢，找一个谁啊？找一个小甜甜，他什么都支持你，你去做先锋哥，他帮你扛钱，你去抢银行，他帮你打风。我不是讲这个误导各位，找一个支持你的非常重要，可以吗？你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可以哦。如果那是真的要，我就转系了，就这么简单，不然的话你会后悔的。想当年我们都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毕业了，在场应该很多都毕业了，真的就是你们要的吗？
我这么认为。来，那重点要去听了吗？哦，那重点是要去听。来，还有没有？来，下一位，快点，我们把他送，我们就会走了。然后要走就可以先走，好不好？快了，好不好？有吗？快了啊，没有我们就走，不然我们就到这个地方好了。有没有人？没有人，就结束，对不对？不要耽误各位的时间，就这样。然后还有没有要回馈的或讲的？然后上我们的 FB， 好不好？很多事情在看。那非常谢谢各位同学，然后我们就到这个地方，谢谢各位，好不好？谢谢各位。